欢迎来到 Agent 创世纪。今天分享一项关于自动驾驶生物直觉的研究。独立研究员沙优桑提出了代币化意图世界模型，简称 TIWM。该研究主张彻底放弃像素级重建，仅通过 1.5 小时的驾驶数据量就实现了复杂的认知级决策。这种名为构建周围世界的新范式，正在尝试让机器从死记硬背转向真正的意图理解。实现这种效率需要先破除当前的算力瓶颈，主流模型正深陷重建陷阱，产生了严重的算力冗余。不少系统盲目将高保真重建作为规划前提，迫使芯片处理海量无关细节，其代价是模型容易陷入认知短视，因缺乏长期信念维护机制，无法处理跨时空的因果推理。这种范式的缺陷体现在3个维度。首先是重建极冗余，像素级模拟如同对现实的暴力破解，引入了巨大的计算噪音和资源浪费。其次是语言非具身，缺乏物理本体感觉的语言无法指导真实生存。最后是稠密非生物特性，自然界智能体通过稀疏的神经元集合编码意义，而非像素级复制。生物并不居住在绝对客观的环境中。1909年提出的周围世界理论指出，生命体只存在于由任务意义构建的自我世界。例如，蜱虫仅关注温度和气味，而自动驾驶系统只需识别车辆和行人等功能可见性。通过忽略无关的背景建筑，智能体不再盲目重建一切，而是专注于理解生存所需的核心要素。基于周围世界理论，世界模型经历了3个进化阶段。早期的重建模型效率低下，只能被动反映客观环境。随后出现的 JEPA 范式引入了抽象定律，但认知深度仍有提升空间。而本研究构建的认知世界模型，通过内部表征与物理现实的双向对齐，在保持极高计算效率的同时，实现了极深的认知理解。这种认知转型的核心是心理贝叶斯因果世界模型。系统内部形成了一个因果闭环，左侧是当前环境的信念，右侧是向未来投影的意图。两者在中心交汇并产生行动。智能不再追求像素级的客观保真，而是源于内部世界与物理现实的认知一致性。通过正向预测与反向修正力的循环，模型实现了对环境的深度对齐。将心理贝叶斯哲学落地的是一个端到端的认知计算架构。系统输入的 BEV 特征通过代币学习器被分解为表征当前的信念和预判未来的意图。这些高维代币最终汇聚至规划解码器，输出可执行的运动轨迹。这里的意图代币不仅是环境的压缩状态，更是驱动目标导向行动的因果种子。主动感知的关键步骤在于极度压缩。该模型通过稀疏代币学习器彻底放弃全景重建系统，将224乘以224的高维 BEV 张量极限压缩为16个语义计算单元。这种机制模拟了生物学中的稀疏编码，只提取对生存和驾驶有意义的信号，如车道边界和动态车辆，从而过滤掉海量的冗余像素信息。代币通过信念与意图的协同进化不断演变，系统利用历史信息合成未来意图，并通过任务损失产生的梯度回传，实时重塑感知注意力。此时，代币具备了功能二象性，它既是当前的物理表征，也是驱动未来行动的因果种子。到了解码行动的阶段，模型采用软竞争选择机制，系统内部维护着16个可学习的运动机缘，通过注意力机制进行博弈，筛选出与现实一致性最高的方案。最终，意图被转化为平滑且精准的8秒未来轨迹，涵盖80个控制点，确保长期驾驶任务的可靠执行。这种能力的进化并不依赖人工标注。TIWM 彻底放弃了显示监督，不再通过重建未来画面来训练，而是依靠认知一致性学习。系统仅凭借试错和最终的规划误差，利用隐式计算重放机制，让内部世界与物理规则实现高维咬合。在这种自我演化中，模型能够自发组织语义，从而涌现出对真实世界的深层理解。在无人类监督的情况下，系统内部出现了惊人的功能分区。从热力图可以看到，在训练初期，16个稀疏代币还处于混沌随机状态，但随着训练推进至100轮，它们自发进化出了专业分工。代币开始精准锁定车道边界、动态车辆以及复杂的十字路口几何形状。这证明了注意力机制
能够在任务驱动下完成自组织涌现。实验数据显示，强行要求 AI 重建未来图像反而会损害性能。在包含显示重建损失的情况下，平均位移误差波动在8到10米的高位，而完全移除这种监督后，误差迅速下降并稳定在2米以下。这证明意图代币应作为纯粹的任务驱动单元，在自组织中涌现，让最终的任务目标直接塑造认知， AI 才能获得更精准的理解。为了验证这种认知的可靠性，模型在高度严格的 NuPlan 基准测试中接受了考验。测试涵盖360个复杂微缩场景和 1.3万帧高频预测数据。系统仅允许输入纯视觉 BEV 特征，并彻底剔除了自车状态和高精地图参考线。在这种缺乏预设标准答案的环境下，模型必须通过真实的自主推理来完成开环验证与闭环物理仿真。在 NuPlan 测试中，协同进化机制展现了巨大的威力。单纯采用 ResNet 5基准时，位移误差为 1.149 米，引入主动感知后，误差降至 0.881 米，而一旦开启信念与意图的协同进化，平均位移误差骤降至 0.388 米。相比基线实现了 66% 的断崖式跌落，这表明模型在小样本学习下依然能保持极致的预测准确度。TIWM 架构在处理增量数据时展现了极其优美的缩放趋势，随着训练帧数从1万增加到30万，平均位移误差呈现平滑且持续的下降过程。在30万帧时，最小误差仅为 0.198 米。这种极强的收敛能力证明，该架构能够高效吸收数据，并将其完美提炼为对物理现实的高度精炼模型。在能效比对比中 ，TIWM 展示了极致的学习效率。传统的 SOTA 扩散规划器通常需要1000万帧海量数据才能达到 98.08 的得分，相比之下，该研究仅需 1.2 万帧约 1.5 小时的驾驶数据，便能获得 88.05 的高分。这种生物最小成本原则证明，在特定环境内以极低成本实现可靠生存，比单纯堆砌数据的工程时效更高。在闭环仿真中， TIWM 展现出类人的自我恢复力。当变道因误差累计失败时，系统不会死锁或停滞，而是能敏锐感知边界风险。通过观察可以看到，模型能够实现意图受阻后的路径避让，甚至能主动进行策略切换。这种韧性让车辆在没有固定目标时，也能完成高质量的自动纠偏和自由探索。在密集车流中，模型甚至自发学会了隐式博弈。通过闭环仿真可以观察到，自车在变道时不再被动等待，系统会先进行间隙识别，随后通过微小的侧偏姿态向周围车辆传递信号。这种主动协商机制让模型能够顺利完成间隙接受与意图实现，这意味着 AI 已经能够利用物理姿态与人类驾驶员进行交互。在与重量级模型的闭环对决中， TIWM 实现了越级挑战。相比于采用复杂显示博弈建模的 Gameformer， TIWM 的参数量仅为 12.45M， 极度轻量，但在 NR 和 R 得分上，它分别达到了 30.46 和 34.64， 实现了全面超越。这彻底印证了计算可行性，即便是稀疏的内部世界模型，也足以征服高度复杂的物理动态。这些发现指向了具身智能的2大基础假设。首先是对齐重于规模，智能的效能不取决于参数多少，而取决于内部注意力与物理环境功能可见性之间的语义对齐。其次是代币及神经集合，意图代币本质上是功能性的神经计算单元，在计算层面上，它们等同于生物学中的动态神经元集合，为机器赋予了类似生物的直觉。TIWM 证明了神经符号融合架构的巨大潜力，它标志着规划正在从被动反应进化为主动的认知理解。通过计算重放与内部想象，即便仅有极小样本量，机器人也能获得真实的生存能力。自动驾驶的未来将从算力堆砌迈向认知驱动的自主进化。关注这种轻量级架构将是机器在未知环境中探索的关键。